念一个圆圆，念一个鸽子。你的后面也有鸽子哎。嗯。花朵好不光光的。哇。鸽子，嗯。对呀、啊，你那个鸽子，看不是他想吃我的东西，对吧？哎呦！爸，你可以再等我一个吗？是他们两爸还不好吃吗？嗯。被他捡起来吃到了，他想。为什么你还那么大？啊！不要这样。